经常会有网友问到这个底盘下面走这个烂路或者颠簸的时候有异响，问这些是什么原因。现在我们就来看一下底盘的悬挂系统，大家就知道是哪些原因了。因为把这个仰角拆了，所以这个下桥的就看得到了。可以看到这个上摆臂，这个球的这里就有间隙了。然后这个上摆臂它这两边，这里面是一个胶头的，就是里面是这个胶的，长时间这个运动磨损，这个胶也会磨损掉的，里面的胶。看到没有？现在我搬一下都是能够搬动，就说明这个胶有缓冲作用。然后这个就是减震器，如果这里有湿印的话就是漏油了，但是这个减震器还没有漏油，因为还是比较干燥，没看到湿印。如果漏油的话，它就会没有这个缓冲的也是。然后我们来看下面，下面这个是横导杆桥头，这个上下摇的话是没有间隙，然后这里都是胶头，看到没有？这里面都是胶的，还有这里面也是胶，这里一个吊头也是胶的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就坏掉了，这可以看到很大的间隙了。然后这个是下桥头，暂时没有什么间隙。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这一根，这个是平衡杆，然后平衡杆这个中间就是有这个胶的也是，这里有一个胶，然后这一边的结构跟那一边都是一样的，也是这个两边的结构都是一样的，也都是有球头，然后有胶的。刚才我们看到这些悬挂系统，它都是由这个球头还有胶套组成的，就是连接处。然后这个胶套、球头长时间颠簸，然后运动的话就会有磨损，磨损之后就会有间隙。如果有间隙了，它就会有这个响声。所以要解决这个响声，就要把这个球头或者胶套这个间隙处理掉。处理掉的话就要更换。